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这一期给大家讲一下抽真空加氟。还有网友不断的私信我，问我抽真空怎么加氟。我正好今天安装一个旧空调，给大家讲一下。有的网友不明白这个压力表啊，哪头是接空调，哪头是接浮屏的。我给大家讲一下，这个浮标买回来以后啊，它上面有箭头的啊。看不看？这个是箭头，这个箭头的意思就是制冷剂从这儿进，从这个地方出，就是从这儿上来，从这儿出。然后出的这一端是接空调的，进的这一端是接浮屏的，或者是接真空泵的啊。所以这一点能看出来，一般压力表上都带这个标识的，带箭头的啊。这个每个表都是不一样的，每个表。有的是箭头是朝这面的，这个大家只要注意看一下就可以了啊。抽真空的时候啊，有两种，一种是给大家讲一下新空调抽真空。新空调抽真空啊，这个阀门是关闭的，因为这个室外机里边已经灌满了制冷剂。新空调抽真空只是把内外机连接管和内机的空气抽干净，所以抽真空的时候啊，这俩阀门是不需要打开的，然后直接拧上，然后抽真空就行了。抽完以后啊，先把这个阀门两个阀门都打开，打开以后，然后再把它拧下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新空调抽真空。像这个空调是个旧空调，就是一点制冷剂也没有了，这个时候抽真空啊，这两个阀门是打开的，就是整个系统抽真空，就内外机连管道同时抽真空啊。这种方法也是接上以后，然后直接抽就可以了啊。现在我给大家打开啊。现在就是抽真空，打开以后把阀门打开，现在就是整个系统抽真空啊。根据真空泵的大小啊，一般抽15分钟左右就可以，15到20分钟就可以。抽完真空以后啊，怎么操作呢？抽完真空以后，首先把阀门关闭。阀门关闭以后，然后关闭真空泵，然后把这个真空泵的管拧下来，和浮屏接到一块儿。接上浮屏以后，打开浮屏，先要排一下这个管道的空气。排完以后拧上，因为这个阀门是关闭的，所以这个轱辘管是真空状态，所以这个轱辘管不用排，只需要排一下和浮屏连接的管的空气就可以了。然后打开阀门，直接加氟，加到平衡压以后啊，然后再开机加氟啊，把空调打到制冷，开机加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